九爷，这家里来了客人呢，听说是京里的小世子，怎么着也该让我们来招待一下。没事，回屋待着去，别在这儿冲撞了小世子。九姨娘，您就回屋吧。哎呦，这个矮子松真是别致啊！九爷，没想到您还有这样的闲情逸致。哀小月从九姨娘尹小小的身边经过，鼻子轻轻一嗅，就已经心里有数了。哀小月立马就是一阵剧烈的咳嗽，咳了个不歇气。孔书生立马心领神会，算是心里有数了。快拿些水来呀！没事了，这次是真的没事了。小月，你还是跟我去京都吧，在我们王府休养一阵子。我保证，我不逼你当我的世子妃，你不用担心的。如果你惦记家里，我让王道福帮你照顾着，还有九爷帮衬着，或者我可以把元生也带上。小狮子，我刚才是想说话，着急了，喝了一口冷风，才不小心呛到了，仅此而已。我是大夫，我知道自己的身体，我很健康的。要不我们掰腕子，证明我的体力比你还要好。你真的没病吗？真的没有不舒服吗？当然是真的啦，我发誓，我真的没有生病。那我就放心了。小月，你跟我去府衙吧，我还给你带了好多京城里的点心呢，昨个没来得及给你，因为是放在徐大人那里的，咱们现在去拿。如果那个徐大人敢偷吃，我就去宫里找皇祖母告状，罢了他的官。把尹小小那个贱人给我绑了！九爷，你这是做什么呀？九爷，小小做错了什么？你做错了什么？你还装个屁呀！若要人不知，除非己莫为。你既然出手了，就该考虑到有这个后果。九爷，冤枉啊！一定是别的姨娘嫉妒我，所以故意冤枉了我什么事情？九姨娘啊，您给咱们九爷下毒，想让他发疯，您就别不承认了，这事儿藏不住了。下毒？不，我没有，我怎么可能给九爷下毒呢？九爷日日宠着我，好吃的好喝的，衣服首饰给我的都是头一份，我怎么可能会做出这种事情？你还知道我宠着你？你个没良心的贱人，你是不是还想着王拐子，想给他报仇啊？九爷，我是冤枉的，我真的没有啊，肯定是别人嫉妒我，故意陷害我。而且九爷来我这里的参天茶水我也吃了呀，我总不至于为了毒害九爷就不要自己的命了吧？九爷，您要明察啊！明察？哼，我告诉你，你怎么下毒的？就是这里，你在这种地方抹了毒药，冒足了劲儿的魅惑爷，让爷在你身上折腾。你这个贱货，你这次是死定了！九爷，搜到了一包粉末，在尹小小的枕头底下藏着，想必这就是毒粉吧？呵呵，你无话可说了吧？这不是我的，一定是有人栽赃陷害。我没有，我什么都没有做。脱了他的衣裳！都聋了吗？我让你们把他衣裳给全脱光！钱九，你不是人，你竟然这样对自己的女人，你要下地狱的！绑在那棵树上，给我绑得结实些。钱九爷把地上的毒粉包捡起来，迈着小方步过去，把毒粉抹在了尹小小的身上。